将15个20吨重的钢卷从山坡上滚落。哪辆车能在这场灾难中幸存下来？宝马5系。奥迪 A8。小米苏7 Ultra。尖锥卡车。满吧。大众捷达。奥迪 A3 拉力版。
奔驰迈巴赫。保时捷911 GT3 RS。沃尔沃 V60。校车